大家好，我是三福。那么我们之前也是来开一个怀旧的东西哦，这是我们的硬木14，下滑硬登到硬木20还多少去？那这是我以前买的，那我一直没有拆，那它就一直尘封在我的桌垫下面。好，这时候还是15周年纪念哦，所以现在是20周年了嘛，所以知道是5年前的东西了。那好，日本制造。没有写进口商的名字，特价480，现在好像买不用480，因为这边卡都几乎都复刻了。创世龙 E Hero， 然后冰之女王九吞童子，好，这边呢大概就 E Hero 还没有复刻而已，其他像冰之女王九吞童子 SR07复刻了，创世龙是 SD25的时候复刻了，冰之女王好像是一个比赛包吧，就只有那 E Hero 没有复刻而已。好啦，那我们来开这个。尘封已久的卡包，不知道卡框怎么样，因为它是有压的。看来是还行的。哦，创世龙，好了，这框我看框还是蛮小的哦，比较小，现在是比较放大的。创世龙，六颗星，攻击2200，守备1800，龙族。一回是手牌龙族一张，一怪兽一体墓地送，然后自己墓地的一只龙族怪兽手牌加，然后刺卡从场上墓地送的时候呢，自己墓地存在一只龙族怪兽回到牌堆。好，创世龙的效果有点鸟。好 ，E Hero 这张叫什么忘记了，冰晶还是什么去了？好，这次好像这张之前好像有点用了、啊，水属性三颗星，攻击800，手背900，战士组。一回是自己主接一手牌一张，舍弃发动，此回合对手 ，OK， 直接说他可以直接攻击，那此卡直接攻击给对手挣到损伤的时候呢，对方的魔线卡片覆盖了一张破坏，拆魔线用的，以前尽量还是稍微好看一些，好，今天有阳光，看一下，闪闪发光，还是我觉得以前的亮就是不知道怎么好看。现在量感觉就很奇怪。好，冰之女王，24688颗金水属性，魔法使用组攻击2900，手背2100，这好像手游有出了吧？是不是？不太记得了。那此卡，不能从墓地特殊召唤。那自己场上表示存在的此卡破坏墓地送的时候呢，自己墓地魔法使用组怪兽三体以上存在的场合，自己墓地存在的叫魔法卡手牌加，好像也没什么用了，不是叫没呀、还不错，画质清楚。好，最后一张九吞童子，我那时候好像是为了九吞童子买的吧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地属性四颗星。不死猪，一回一次，下面两个效果选择一个发动，然后第一个是自己墓地存在的不死猪怪兽两体移除，自己的牌堆可以抽一张。那第二个是可以将移除区的自己一只不死猪怪兽回到牌堆上方，攻击1500，守备800。那时候应该是为九吞童子买的，还蛮帅。再看一下，高清解析度。以前闪还是比较好看的，不为什么。好，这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近距离看一下。这个点不知道是本来准备在点在上面的，还是那是我们就点在上面。好，创世龙。双手其实也还蛮好看的。不过长得有点像蝙蝠吧。好了，这就是复刻过的卡，就只有这一张没有了。不过这一包现在要买，大概可能也不会超过这个价钱了。我忘记了我都什么时候买的，买了以后就自己收的。它在 5DS 哎，都过了2个4代啦，好久了。好了，这是硬碰包14，这时候还在过15周年纪念呢。好了，那我们这次就一个怀旧的开卡包开完了。
算弥补一下。樱木，樱木这个系列，樱木这个系列真的是，如果你要买的话哦，尤其是刚开始什么消息都没有，他只出了卡图以后，你可能就要赌一下，哎，这个樱木到底会不会卖翻、卖爆之类的。哦，有几次呢，像是比较好的，像个列车的那个红字的那个樱木，哇，那个真的也是卖到下下叫，每一张都很好，每一张几乎都破千了、啊。但是后面呢，出了混沌战士那一包以后，每一张都没用啊，跟垃圾一样。那时候还说哇，混沌战士要出樱木了，全部都是混沌战士要加强了，结果买了，我就买了三包，结果发现，打不起来，很棒。然后再来好像就是魔术师的爸爸吧，那张也是哇，涨翻了，涨到一个翻掉。一开始没有价钱哦，一开始大家都觉得垃圾没有价钱，这是买当一加强，哇，那张整个就飞天，飞到你买不一包，连里面的一张都买不起啊。然后近期的樱木，我记得好像也不怎么样哦。樱木之前他上面是开的那个樱木，就是那个四只龙吧，四个传说龙，也不是传说龙，就是原本的那几箱参差、啊，就是做另外一个形态。但是你现在看到有人把它拿出来打吗？没有啊！天哪，樱木真的很毒，真的就不是大好就大坏。可是近期我就觉得都是大坏居多，除了百大魔术师以外，唯一比较近期比较好的。好啦，那我们这次开盒开的卡包就到这边啦、啊，不是开盒是开卡包，开卡包就到这边啦、啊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，按个喜欢哦，想持续追踪就按个订阅喽，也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哦。那如果喜欢怀旧系列的话，但是我其他那边没什么可以拍了，我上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